轩和江晨钟离婚五年，虽然一直都是单身，但对恋情依旧保持开放态度。去年他才坦诚有一名弟弟在追求，没想到就真的被拍到疑似有了新恋情。加入狗仔优酷娱乐照大明白，三日曝光一段影片，是人在上海的 Selina 被拍到和一名眼镜男一起到超市购物，该男子还贴心帮忙提东西，而 Selina 也勾着对方手臂，开心到蹦蹦跳跳。最后两人在一起回到饭店，完全就是热恋中的情侣。对于新恋情曝光， Selina 也亲自发文认爱，她写了一首诗说：女人四十一枝花，幸运恋情正萌芽，彼此珍惜同步伐，小情小爱请吃瓜，甜人我的春天也来了。而经纪人随后也表示，因为对方是圈外人， S 希望能保护他。关于男生的其他资讯就不多透露。 Selina 离婚五年多的首度认爱，粉丝肯定是很祝福的。觉得自己无时无刻都有一种被爱充满跟浪漫包围的感觉。